闪，是亮丽的蓝天，依然是舒炫的白云，鹰在翱翔，鱼在遨游，弄潮儿在碧波里翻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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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马苏丽沉睡了两个世纪，几时你才会在海浪声中张开双眼，摆脱魂飞天外的梦魇？时光如退潮的海水，层层揭开历史传闻的面纱。当年这美丽迷人的岛屿，孕育了你的国色天香。即使精彩不取你一个回眸或浅笑，亦艳压群芳。多少爱慕妒忌的眼光去浇在你的花容月貌，即使污蔑和重伤交织成流言蜚语，说你是水性的杨花，一枝出墙的红杏，水性杨花，红杏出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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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众口悠悠，你百口莫辩。世间的不公不义，陷你于不白之冤。永别了，在外的夫君，年幼的孩子，谁才散了鸳鸯，分离了骨肉？谁让你背负着耻辱的罪名，血刃造谣者法外逍遥？像无辱的羔羊被捆绑，武士们的利剑无情地刺入你胸膛，鲜血哦不，刺入白色的血液喷涌而出。像民间戏曲的六月飞霜，窦娥的沉冤得雪，而你马苏丽，你让体内流出冰霜般的清白和贞洁，用鲜活的生命将莫须有的冤屈昭雪。慌乱震惊懊悔都结在每一张脸上，悲愤怨恨痛楚化作你临终发下的毒誓。你们必须抵偿我的牺牲，我诅咒岛上期待不得安宁和平，不得繁荣昌盛。哦，马苏丽，你的预言应验了，我诅咒岛上期待，像潘朵拉的盒子被打开，各种灾祸降临，连连战火烧毁了无数家园，头出血流成河，时机如山，贫穷饥饿和疾病的魔爪不断侵袭，不断困扰，不断侵袭，不断困扰，不断侵袭，不断困扰，不断困扰，不断侵袭，不断侵袭，不断困扰，不断侵袭，不断困扰。潮起潮落，几代人的苦难偿还了你的血债，被遗弃的孤岛搭上了时代发展的列车，像浴火重生的凤凰于飞，留下沉淀在漫漫岁月里一则荡气回肠哀婉动人的传奇。